是的，他们就很激动，就是到什么程度？比如说他们就拿手机拍我，我看他手机笑一笑，他们就会很开心。别说这种话，到时候把粉丝吓跑了，可能到时候有路人也都被你们吓跑了。我说你们这些人在搞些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？那你们说这些要被你们吓死，因为我在挠啊，挠就会变红啊，不能这样。可能就想来看看我呢，结果你们就搞这搞那，搞东搞西，整这些杂七杂八的、不三不四的东西。因为今天要前早，昨天都特地早睡，第一次也不是第一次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在，现在9点，8点半了。行吧，那行吧，我就觉得很崩溃。我知道我最近睡眠质量不错了，榜样你们不要说我。酸酸的。